接上集，在接下来的几天里，为了重塑碎了一地的白月光滤镜，我做了不少努力。譬如每天睡前都会沐浴焚香，然后虔诚翻开从彤彤那里买的可触不可及我如何成为反派们的白月光，据说是快穿系统一个很厉害的女海王，不是你前辈写的，还扣了我不少积分。譬如每次想揍鸟，我都会紧急呼叫系统，让他在脑海里给我放不要生气操的视频，不要生气，不要生气，生气吃亏是你自己。又譬如每天温温柔柔的对凌霄笑笑，毕竟白月光秒伤最高的大招就是温柔一刀。不过那次总说我皮笑肉不笑和眼睛抽风，要是可以我真想用温柔眼刀死他呀。我压抑着的怒火终于忍无可忍的爆发了。那日我做了2个时辰的发型，刚准备出门，那只破鸟不知道从哪里飞出来，一下子撞到我头上，一阵鸟飞我跳，簪花掉了，珠子碎了，盘发塌了，头发还被薅掉好几根。那只没眼力见的破鸟还在一边火上浇油，吓死老子了。女人，你怎么没事顶个那么高的窝头？是个人，孰可忍？我撸起袖子就要揍鸟。系统劝我不要功亏一篑，忍一时风平浪静。我一把薅住凌霄尾羽，怒道：我儿叛逆伤透我的心，我不揍死他丫的就不是他母亲。揍完一顿，小鸟乖巧了，我也舒坦了，还突然领悟一个道理：世界上最稳定的感情关系就是母子关系。当什么虚无缥缈的白月光，不如当反派一辈子的母亲。我还把这套心得跟系统分享，还有什么人能比妈妈更让人难忘的呢？建议你们也别搞什么白月光了，干脆来个好妈妈系统，我一定第一时间报名。系统疲惫且微笑，你开心就好。不对劲，凌霄这2天突然很不对劲，居然连我抓在手上把玩他都不炸毛了，还一副任我捏人搓扁的样子。凌霄，你个傻鸟！我试探着骂了他一句。凌霄扑棱了一下小兽翅，蔫蔫地看了我一眼。最可怕的是，他连人都不会骂了，太不对劲了。该不会是玉玉了吧？我看着他日益稀疏的屁股毛，内心十分心虚。好像有些鸟求我是要用漂亮尾羽吸引异性，而且现在又快到春天了，该不会是他看到别的鸟漂亮尾羽受打击了吧？我连忙找来系统，让他跟我一起想办法解决凌霄的心理问题。统统看着凌霄半天，最终得出结论：反派现在遇到的好像不是心理问题，而是生理问题啊！我脑子里出现了一堆马赛克，什么宠物发情，主人帮忙拍屁股，该不会轮到我帮凌霄做这种事情了吧？甚至一瞬间，我还脑补出了暴躁小鸟的发情调调，它一定是炸着毛，拼命压抑着自己，强行装作没事，略带沙哑的少年音，用满嘴粗话来掩饰自己的失控和无措。不会吧？不要啊！我的脑补都开上108000里远的高速了。系统才又接着道：反派要化形了，宿主你做好准备吧。化形？不知道为什么，我从统统的声音里听出来心酸，听出了委屈，还听出来隐隐有些变态的期待，不理解。我摸了摸软榻上的虚弱小鸟，毛不蓬松了，眼睛无神了，甚至连咬我的力气都没有了。原来妖族变成任人宰割的样子叫化形。系统说妖族化形9死1生，这个过程就好比把人的骨头敲碎，筋脉碾断，再让断骨重生，筋脉重塑。化形的夭折率高达70%，不少天赋极好的小妖都挂在了化形这道坎上。只要迈过这道坎，妖就能随时变成人妖，半人半妖，半妖半人。统统说，按理说反派不该在这个时候化形，也不知道是受了什么刺激。天天玩鸟的我在一旁默默心虚。统统又说，别的小妖化形都有父母提前准备好天地灵宝，又辅以7大姑8大姨送来的灵丹妙药，这样才敢让小妖化形。而我家的妖鸟就只有软床1张，清水1盏和小米1碗，怎么看都磕碜的可怜。不过没关系，凌霄是这个世界的大反派，根据反派定律，他只会死在主角手上，区化形还要不了他的小命。我如此安慰自己。不过为了以防万一，我还是针对凌霄的症状，特地去药铺抓了很多药，什么气血全亏大补汤、跌打损伤止痛散、惊厥沾雨开窍剂、真气衰绝急救方，能买的全抓了一大堆。那个药铺的掌柜几次欲言又止，最后在我离开时，表情沉重地道了句节哀。这个掌柜不会说话，拉黑了。凌霄化形的7天7夜，我始终没有离开他身边。没办法，凌霄疼，一贯嘴硬，天塌下来还有嘴硬顶着的小鸟，居然还会喊疼。主要我怕错过这个机会，以后就再也看不到他这么可怜的样子了。嗨可还有就是，虽然我没办法帮凌霄分担痛苦，但我还是可以做点什么的，比如说喂水、擦身和缝缝。其中我最爱的是缝缝，甚至在给凌霄做小人衣服的过程，还找回了当年给芭比做衣服的手艺。没办法，要是我哪天去买小人衣服，再发挥一下人民群众的想象力，说不定第2天全京城就会传起这样的留言。你知不知道，那个素质极差的丞相家2女儿还偷偷跟人生了小人？我亲眼看到的，他偷偷摸摸买小孩衣裳，还给男人也买了好几身衣裳，真不要脸。凌霄喊痛，我缝缝；凌霄骂娘，我缝缝；凌霄昏迷，我缝缝。终于在我没日没夜的缝缝以后，我做出了几件还不错的小人衣服，拿去跟统统炫耀。这是什么？系统不解，我给凌霄做的衣服啊，有什么问题吗？我也很不解，明明我的手艺还挺不错的呀，那么难看出来是小人衣服吗？没什么，你很快就知道了。系统语气欠揍，神秘兮兮。我磨了他好久，他都不肯告诉我很快会知道什么。生气。晚上我困得受不了，决定爬上床睡觉。困得半生不死的时候，还不忘把凌霄的小窝挪到一边，真的怕我半夜睡觉不老实，翻个身就把压死鸟了。我一向是个睡眠质量极好的人，可不知怎地，今晚睡得尤其不安生，还做了个很可怕的噩梦。梦里我一下子变成炭烤鸡翅在火上烤，一下子变成夹心冰棒在冰柜里冻，变成鸡翅和冰棒就算了，还梦到我被一个很大的鸟摁在怀里，然后吃掉。大半夜半梦半醒，我只觉得自己在冰火两重天，身前是冰冷的墙，背后是火热的火炉。操，不对劲！我一下子清醒，有个火热的身躯正紧紧地贴着我，耳后是极为炙热的呼吸。妈的，是个男人！还没来得及想清楚为什么会有个裸男出现在我床上，厌男症就发作了。我从枕头下掏出事先藏好的簪子，反手就要向后捅去，